大家好，这里是黑雪，继续来更新追忆试炼的自动盘。今天要打的应该是所有里面追忆试炼里面最简单的一个 BOSS 了。国服的大家应该也非常熟悉，就是情人节的那个鸟。怎么2年过后日服还要打这玩意儿啊？没有错，而且这一次鸟的话获得了巨大的血量加强，比起曾经的鸟可能是成百上千倍啊！就算是 3.0 的盘子这么高伤害，也是要锤好几轮才能打得掉。那这里介绍的2种盘子，一种是寄伤盘，就是今天主要展示的盘子。比较核心的是带了一位公主链接的，这叫谁来着？米索基啊，中文叫啥来着？忘记了。就是它有一个全队的风属性耐性的加成，并且也有破甲跟攻击力档。就带了它之后，一个奶妈基本上就能扛住 BOSS 的伤害了。另外一种盘子的话是 PF3 的盘子，大风车可以清小怪，所以说一个奶妈也就够了。不过整体上来说，寄伤队打得会更快一些，那就来看一下吧。这个鸟的攻击方式啥都没什么变化，单纯把数值改了改。所以可以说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伤害检测器了。来看一下吧，这边进去第一轮爆发啊，第一轮爆发的 debuff 是打满的，然后技能轴基本上对的也还不错，就意外的就把轴给对上了。2号位跟1号位都是450的槽，所以说狮子头是可以。break 状态下直接放技能这一盘打得好快啊！第2轮技能就已经把半管血去掉了。正常情况下很难说是 break 状态下技能命中的啊。这个鸟的 break 大概就只有短短的1秒钟时间。总之就非常简单呢，比起别的追忆 BOSS 来说，没有很多的机制。就是招很多小怪，然后放2个龙卷风，然后出弱点，没破掉的话会全屏的一些激光，就仅此而已，没有别的了。所以只是对你队伍的一个基本盘考验一下嘛，基本上是 AOE 能力啦，包括伤害能力跟这个抗性跟回血啊，基本上都达标了这个队伍，所以打起来比较轻松。对不起，实在没什么可以说的了。轴真的是不错呀，轴真的是对的很舒服，破甲可能都能吃到。狮子头直接剁啊，但是3号位的那个技能的话会越来怎么说？一开始是比较快的，然后慢慢对上，之后的话会大概中间几轮能完美对上吧。后面几轮的话，3号位是对不上了，但是2号位跟1号位基本上是完美对上的。OK， 破甲，狮子头来一波，咚。这个 BOSS 最麻烦的地方就是不能用泽塔，因为那个小怪会把泽塔的攻击给挡住啊。除了火弹之外，火魔剑的话毕竟会掉血，血量方面会有点扛不住，没别的什么可以用的了，基本上还是火弹。好像国服当初打这个 BOSS 也是有火弹盘的。快3年过去了，没有什么变化啊，也是很朴素。自动盘的话，寄伤 out 4分钟，非常的快了。这个追忆本的话，自动起来也挺快的啊，反正挺轻松的。因为追忆试炼给的材料，像你打火属性的话，是获得风属性跟火属性的嘛，反正你就选择最简单的打就完事了呗。像这个 BOSS 稍微难一点，但是给的材料一样是5+5嘛。所以你没有必要一定去打难的，你就挑简单的打，就用这个击伤盘狮子头往里硬锤就行了。当然你没有狮子头的话，用那个 PF3 的盘子也能打过，就是速度稍微慢了一点。就这样吧。简单介绍一期，下期再见。这里黑选，大家拜拜。